各位观众们，大家好，欢迎你们来收看 Officer CK 今天的这个特别影片。所谓的特别影片呢，今天是非常特别了。然后呢，我是以这个完全不感觉好像是在玩游戏的那种方式来拍摄这部影片。那这部影片呢，我想带给大家的一些资讯呢，是这部影片里面的内容呢，是曾经有发生过在马来西亚的。我相信大家应该知道咯 ，OK？殴打了这个消防员，然后呢被监禁一个月的那一个人，我们今天就来看他怎么样把怎么样做了什么事情之后呢，然后结果去打这个消防员。好的，首先呢，就是他在这个洛杉矶这一边，就是开始在一边做一些非常不雅观的事情，大家知道他做是什么了。OK， 做好之后，哇，可以射到地上了，很好。Hey, very good， 他已经很开心很爽快了，所以现在呢他要离开了。首先一来说，他是驾着这辆车的， OK， 这是几年前的事情来了啦， OK， 几年前的他。所以现在呢，他是要去找一个重要的人，然后那个人呢是可以为他赚一笔很大的一个资金这样子。因为他没有工作，他也没有去找一份很适当他的工作，很稳定的工作没有，所以呢，他只会去联络一些小小的毒品买家，和他们一起就是有这个毒品的交易。所以呢，他们来到了这个洛杉矶一个很美的角落，很偏僻的角落，这边刚好这边的人呢都是有贩卖这些毒品的。然后呢，他也是很有这个胆量进去里面跟他们说，哎，我是某某某人，然后呢我是来买毒品的。然后这个人当然是很相信他了，说哇，你是我弟妹，很好顾客，很好很好，来来来，你要买多少毒品？还是告诉他说，哎，我要买大概几包这样子，有什么地方可以让我赚这笔钱，我是什么都不怕，连警察我都不怕，还是很好，这样子的人我是非常喜欢的，哈哈哈。好吧，那么就给你这一包东西，你把我运去这个北部 Blaine County 那一边，那一边有一间店，它的那个店名叫做 Ace Ice Drugs 的地点。然后呢，在那边呢是有人在那边制造这个毒品啊，怎么去化验这个毒品之类的。OK， 把这个毒品卖给他了之后，然后这笔钱我就会进银行给你。只要听起来是很开心，就拿了这个毒品就赶快要离开现场好了。OK， very good， 然后他就走了。然后现在他离开了之后呢，这边他就很有信心，你知道吗？他非常有信心。他上了车之后，他就直接驾车去到这个北部这边，非常非常有责任感，也没有耽误那个毒品买家那些他们的时间，完全一点都没有耽误。直接联络了之后，马上到了现场，哇，还把这个公共的那一个电灯柱给撞烂。所以现在他来到这个北部地点 ，OK， 看到 speed limit 是58，已经超越52啦，超速了咯。他人是，哎，就是这样子啦 ，OK。然后到达这边了之后 ，OK， 他就下车好啦，拿着这个毒品，准备要交给楼上的那一帮人。这个时候呢是可能是5年前、6年前的他，所以呢还是蛮年轻的，还是想爬对吗？爬喽就是像小孩子这样子啦。正常啦，这种事情大家谁都会做啦。好，踢开这个门，哇，也是会做啦。很好啦，就开始走进去里面啦，准备把这个东西交给里面的人。哇，那边人全部是拿着枪指着他，因为第一天见面嘛，对不对？第一天见面他们当时不懂他是谁咯。但是当然不用担心，因为那个老板知道他是谁了。但他说他起来，不要射我，不要射我。那老板说，哎，自己人，自己人，不用怕，别怕，别怕啊。OK， 就这样子，全部人就放下了枪。他就慢慢走过去跟他说，嘿，你要我要的东西已经到货吗？到手吗？还是说，哎，你们人呢真是吓到我嘞，我啊开始要跟你们成为这个永远的 partner， 一路来给你们运毒这样子，懂啊？所以呢改天你要毒品就跟我拿，我会运来给你，我们永远一起合作，大家一起有钱赚啊，有福同享，有难同当，懂吗？老板听了就非常非常开心，就来笑，哈哈，好啊
很好啊，有你这样责任，我是非常非常开心了啦。那么以后这次的任务就交给你了啦。当然，这个老板呢也没有怀疑他，你知道吗？所以呢，他是非常非常非常的幸运。所以从中这边呢，聊完天了之后呢，全部已经交易已经搞定了后，他就可以直接安全的就离开这个地点了啦。所以他离开了之后，他也非常非常开心，他开始找到一个真正实事，他能够永永远远工作下去的。而这只是一个一次的交易吧，就可以让他赚了整300,000。啊，300,000的这笔钱，所以呢，他继续这样子做的话呢，他是会很快、很快的，很短暂时间内，他就会发达了啦。哇，这种人真的是非常的棒哎！找到这种工作谁不要，对不对？但是你们都知道啦，接下去 会遇见什么样的事情，大家自己心有数咯。OK， 大家看到这一辆漂亮的这个电单车啊，他已经成了啦。OK， 离开这地点了。那老板上面就联络一个买家来把他的毒品给买出去啊，卖出去这样子咯。OK， 我现在呢，过几年后，这个是过大概整个2-3年这样子啦。那么他呢，已经改变了他的生活，他已经开始变成蛮有钱的人了啦。他现在去银行呢，是拿一笔钱出来，想要去买更加多的毒品。看到这一辆车吗？这辆是 Mercedes 2019年的 Mercedes-Benz， OK， 两个门啊，不会多啊，三个不是四个门啊，两个门罢了啊， OK， 特别了，哇，很有钱了啦，他拿了身边一大堆钱了，准备要去，拿一笔很就是拿一箱很多很多的这个毒来一次过卖，然后这一次的这个交易呢，可以让他赚大概整500,000-600,000，所以是非常非常多钱。他也算是很有信心嘛，因为之前的时候他做的时候都没有问题的，所以这一次他做呢，哎，也是举手之劳，好不好？哈哈哈。OK， 他现在就过去了啦。那我们看一下他怎么样去卖这个毒品吧。哎，奇怪，怎么会来到这个 Blaine County 这个地点的呢？哎，不明白耶，他不是应该要在别的地方买了那个毒品之后，然后运过来在这个 Blaine County 的地点吗？这个不是只有运出去的地点吗？哦，我知道了，难道他跟这边的老板已经有邦交了，就是说他们已经是合作的伙伴了？哇，果然是那位老板哦。这样子的话，我认为他跟这位老板呢是已经邦交好的，他们两个已经是谈妥好，已经是有合作很多年了啊，彼此都已经很信任了。哇哦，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呢，那么他真的是很够力了啦。他现在已经是这帮毒品贩卖毒品的这个集团里面的一个很信任的人了。哇，好大箱的一包毒品。OK， 他现在抬着这个很大箱的毒品呢，将要去把这个毒品给卖掉啦。然后现在他抬这个毒品的时候呢，他很有信心的就把这个毒品就是挤进他车里面。但是我不明白，他好像没有 OK， 还是要把这个毒品放下车后一箱，对吗？哎，没有哦，他放在车子哇前面，还放在旁边哇，放在跟车边那边，不会吧？这样子的话不会很容易帮警察看到吗？他这样子放哦。OK， 关门了。OK， 原来他是这样子放，但是他车门好像没有关紧耶。OK， 好，没有关系。那我希望那个毒品被就这样子溜出来咯。这样子溜出来吗？我觉得应该会吧。OK， 好，所以呢，他就很有理直气壮的把这个毒品，哦，车门，哇，哇，够力，他真的是很，他驾车技术也是非常的进步哦。这样子的话，他这一种人真的是已经更上了一层楼哎，好的，那么现在他就哎，怎么来到这个地方？他应该要来到这边把那个毒品给卖掉，我相信啦。OK， 然后他就等一下我看一下啊，这个地方应该是我知道啦，这个地方应该是有人在这边卖这个大麻的，如果没有错的话啦。这个地点应该是卖大麻的地点来的啦，有吗？他开始来到这个叫做 Midland Boat Shop。哦，他来这个船的地方干嘛呢 ？OK， 下车聊。然后现在他打算是要去做什么？
他跟这一边的人聊天。哦 ，OK， 认识的，有可能是认识的。好，他就说，哦啊 ，OK， 他走了。难道他是问，到底这边的老板在做些什么？很可疑啊，这个人。他今这一次的这一次他所做了一些，这一次的动作呢是跟之前有点不一样。之前的是一顺序拿了这个毒品就马上卖出去，然后拿钱就这么简单。这一次没有哦，这次他去见人哦。他车上的毒品是放在车上吗？没有拿下来吗？对不对？哇，好多大麻哎，这边是很多人在种大麻的地方哎，还有管理员哦。哇 ，OK。诶，他好像是认识这一边人了诶，难道这一边人是他的厂？哦，原来还认识里面人这一帮，诶，他已经算是毒品集团里面的一份子了咯，这样子。OK， 这样子的话我明白了，这边这应该是他的兄弟吧，还是他认识多年的老友，在这个毒品交易的时候所认识到的啦。所以呢，这一个时刻呢，他们两个就在聊天说话，谈一些正经事情。但是不是说他要去送这个毒品吗？嗯，奇怪，怎么会来到这边跟大家一起抽烟呢？他其实不是抽烟对吗？看他拿了个是烟，然后他朋友叫他不要抽烟。OK， 他就说，这个还是他应该是在想，我已经很多年没有抽这个鸦片了。然后他说很想要来试一下鸦片哈，然后他的朋友就说 OK 好啦，这样你要鸦片的话，我就给你一点鸦片，你大家一起吸吸下了。OK， 鸦片就摆在桌子上了。然后呢，他们两个应该是已经抽着了，哇，果然没有错，真的是在抽鸦片了，看到吗？所以呢，这个人呢，他是已经是有染上这个毒在他身上了啦，跟这一帮人一起吸毒。哇哦哦哦，好好笑哦！这个毒，你看笑得几开心，哈哈，这些全部是鸦片来的，狗里。OK， 好，所以这样吸完鸦片了之后，他整个人出来，哇，你看，整个样子好像模模糊糊一样。哦哟，这就是他的影物，他所看到的东西，整个蒙到，你看晕晕这样哦，感觉很晕哦，那看起来好像真的是很严重这样。不要跟我讲他这样子还要去驾车哦。这边那个警笛是哦，没有了，难道是警察 ？OK， 现在他自己本身也知道他的车在哪里，但是很明显啦，也很大辆的车啊，所以肯定是可以看得到的。但是问题是，他现在是要去，他现在才要去送货啊？不会吧？这个时候去送货会不会太哇？哎，他现在的状况是非常非常的模糊哎。他这样你看他驾驶又很快哦，哇，很危险的这样子，这个时候应该是会影响到会造成车祸了吧。 OK， 好，那么呢我们接着看一下他怎么样把这个毒品呢交到那个买家的手上吧。现在是很危险啊，他自己本身哦这样子的样子，他怎么驾这样的车？哇哟，危险。哎，小心小心，车辆我哦，是就 ，Oh my God！ 就知道一定要出车祸。哎呦，惨了，完了，车子开始漏烟了咯。这时候呢，车子就开始着火了。所以因为他车子是很快的关系，所以呢，他撞向前面的话呢，那个引擎马上就燃起火来，这样子。哇，你看连后面连 bonnet 都烧我够力，这个很严重哎。现在这个情况之下，我觉得他应该要赶紧快点下车了啦。他有赶紧快点下车吗？有，还是坐在车上面，他只是现在感觉是很模糊。哦，下车是要快点下车哦。OK， 快点跑，车子要爆炸了。应该是有爆吧？没有爆，车子没有爆。哇，那边有人受伤了哎。OK， 所以这边是两车，就是燃起火烧来，但是别忘了他的货物还在车上。他现在这个时候呢，他是非常的模糊，非常的这个辛苦。他现在打电话给谁呢？应该是打电话给救护人员还是救伤？应该是消防员吧。OK， 等了一阵子之后呢，消防员就到达了现场了。
那么这个消防员呢，看到这个场面呢，当然消防员是非常负责任的一个单位了嘛，当然看到这种情景的话，他们第一时间就会赶紧救火。所以你可以看到，就是这两个蒙巴，马来西亚的蒙巴就已经到达现场了，然后赶紧拿这个灭火器呢冲向那个火势那边就开始扑灭。然后那辆车当中呢，他看到是那个 Mus 呢是的火势也是蛮大的，但是不比这辆罗里大，因为罗里的爆炸起来威力会比较强大一点，所以他就赶紧喷这个罗里先，想要把这个母罗里的火给灭掉先啦。Nice work, guy. 好，那么现在呢，这个情景呢，他们已经开始在灭火，然后呢，那个消防员就开始维持秩序，然后这位男子呢就很神志不清 ，OK， 然后呢，很多那个消防员呢就在那边一直阻挡他，叫他不要过去，因为火势非常的大，危险，叫他冷静。但是呢，他的情绪完全不能够冷静下来，他一直很想要过去，原因是因为还要看他的货。那你知道这个时候他打 ，Oh my god， 他去打那个消防员哦，打了之后他就快点跑去他的货位外面，结果整个人就晕倒了。然后这一帮所有的消防员呢，也就跟着一起连续打他这样子，然后呢，甚至把他的手给扣上来。然后这个消防员还是被打喊，因为呢，他看到他朋友被他打昏了。OK， 另外一位消防员就这样子被他打昏了，所以他已经很生气，就一直继续打他，打他一直打不停，打他打不停这样子。然后这一边的救护人员呢，也看到这样子的情况，也不要去救他的车了，就赶紧跑过去就要去帮忙协助这边的这个消防员一起殴打这位男子，但是很惨，是这位男子已经被打昏，被打到昏了啦。OK， 当然你可以看到打到哇吐血哦。OK， 所以呢这个消防员呢就跑过去那辆车前面，要觉得奇怪，为什么这男子一直要跑去车那边，到底是什么事情？他去到那辆车的时候呢，他发现了。哇，有一箱的这个可疑的东西在那车上，很有可能这一箱东西呢是毒品来的，所以呢，这时候呢，他已经足够的证明这个男子可能是有经过这个毒品，可能是要去做点交易，所以呢，他才会去很急忙就要跑去他车那边 ，OK， 然后同一个时间就是他有可能他也是有吸毒了啦，所以呢，才会有做出这样子的事情。好，其实我拍这部影片的目的呢，是因为这件事情呢是发生在马来西亚的上个月，也就是10月15日所发生的事情。OK， 然后这件事情呢，的确是有蛮轰动一下的啦。有一帮人就因为这个人呢，他竟然去打消防员，消防员是一位为我们人民做事的，帮我们扑灭那个火势，为什么你要去打他？而且在那个警方的这个测验当中呢，结果发现到他是有对这个毒品有异性反应，也就是说他有吸毒，所以呢。这整部影片呢，可以说是不完全根据这个真实的，但是呢，以后面的情况来讲的话，其实是有一点点连关联的啦。如果你们想要知道更加详细的这一的新闻的话呢，你们可以往底下这个网址，我影片底下个网址点一点进去面，你们就可以看到了。OK， 好了，今天的影片呢就拍到这边，感谢你们各位的观赏，然后记得别忘了后面有彩蛋，就是告诉你们这部影片呢哪一个角度呢是非常 match， 非常相似我们真实的那部影片。OK， 好了，下一部影片再见啦，记得明天有直播哦，拜拜。